刚听少爷说，不知道大家身边会不会出现越来越多这种身处在国外，然后选择只跟外国人交往的小哥哥、小姐姐们呢？锵锵锵！那少爷已经做好准备，做这样的一个话题呢，一定会被很多同乡的小哥哥、小姐姐们骂。他们用的措辞呢，少爷也知道，把外国人的女生就是崇洋媚外的了。泡洋妞的男生就会被损为为国争光的啦，而做这样的主题的少爷也一定会要通过重重的审核，确查说为什么会有同乡小哥哥小姐姐们胆敢只跟外国人交往啊。那会导致这样的选择出现的真正原因呢，其实并不是语言、信仰甚至是尺寸、非地理的哟等这些外在的原因啦，恋爱本身呢，就是一件很自由的事情，称得上是人生润滑剂。所以，难道外国人小哥哥小姐姐们品牌在理解事情以及处理事情上，成分和制作手法的确是和咱们同乡小哥哥小姐姐们不太一样吗？锵锵锵，是交往阶段上的认知很不一样。比如说，什么时候才确定男女朋友呢？大部分的同乡小哥哥小姐姐们谈恋爱呢，还挺像过家家的。同乡们的关键词是确定，也就是说，如果他们对你有好感，会确定你同样也要对他有意思，才会揭开面纱，把名分互相来谈妥以后呢，才进行下一步。打个比方好了，同乡的小哥哥小姐姐们在约会 dating 之前，总会有一方要赶着先把名分确认为男女朋友关系，再同意约会、吃饭、看电影或是同居，因为这时候名分已经确定了，下一步呢就该来考虑生存计划了。此时哪一方被发现在跟其他人暧昧、传个短讯呢，就是死罪了。那么大部分的外国人，他们的 Ken 和 Barbie 对你看对眼的时候，就会要求多约会相处。但是他们的约会 dating 呢，不是在确定名分的前提下，所以他们的关键词呢是适合发展。他们是可以同时跟不止一个人约会或者是尝试交往的，不管男女，反正只要是正派，其实是不会隐瞒这个阶段是有和其他不同的人约会和相处的哟。那再来，他们会根据自己的感觉选择觉得舒服合适并且想要长期相处的对象，就才是一对一的专属约会，也就是 exclusively dating， 再进展到男女朋友关系。在此之前呢，他们会给予对方或自己都足够的时间和空间去寻找和尝试想要的方向以及角色。我觉得他们很少出现是否以结婚为前提交往这种疑问啊。大家如果急着去问的话，就有一点要想分手、想要找分手的意思。至于分手，也就是 break up 这个词呢，同乡们很常会用在只交往了两个月就分手的男女朋友上。交往了一段时间以后呢，突然发现不适合，就拆了。所以少爷之前有些大部分跟同乡交往的这个兄弟姐妹们啊，是可以带着记录辉煌的十几个前男友前女友，甚至有些呢每个星座顺位配上一两个，有些呢分一次手就搬一次家，一年里面跟他们关系混得最熟最铁的不算是他们当年的那些另一半呢，而是搬家公司的哥们儿。外国人们呢，那些约会的两三个月的对象吧，有时候相处一段时间以后发现不是太适合，但顶多就是不再 dating， 或是更适合做朋友。有些呢就不再 seeing each other， 只是这些一般都不会涉及到男女朋友这个称呼，或是 break up 这个这么重量的词语。总结一下，在交往认知上，同乡们呢是先认知到确认男女朋友称呼，再来相处交往。那外国人们呢，则是先认识到交往相处发生关系，
再到考虑是否晋级成为男女朋友。同样呢，对应以上这个阶段性的不一样，交往的时候最最遭痛恨的劈腿行为。官方认可时间呢，虽然都是确认了男女朋友称呼之后，但是因为外国人们呢，其实在 dating 的时候是可以同时和多个不同对象发生肉体关系的，也就是不需要对其中一枚 dating 对象坦诚报告，甚至连提及呢都不是需要的。而这枚被 dating 的对象如果不能接受，也就是很多初次跟外国人们交往的同乡小哥哥、小姐姐们会误会的地方。他们敏锐的第六感会觉得自己，被劈腿呢，觉得外国人太过花心，而且很鸡贼。而此时，外国人们本身可能对这个误会一脸的懵逼。什么？谁？我吗？我怎么了？我们还不是男女朋友啊？OK，虽然这样听起来呢是一种很撒网的行为，是的，同乡的兄弟姐妹们，其实呢，这也许呢是双方本身在交友阶段上认知的不一样。回到刚才最开始提到的，只跟外国人交往的小哥哥、小姐姐们呢，很大一部分的原因，正是因为已经熟悉并且适应这样的交往程式了，因为这个认知下呢。双方都可以公平的在约会 dating 的阶段有足够的时间和尝试不同的对象，并且不需要向初始阶段的约会对象做出承诺，而是忠于自己来判断和确定想要跟谁更认真再来一对一的交往，反而呢是他们觉得最享受的恋爱时间段和学习的过程。OK，那么少爷今天这个貌似找揍的话题呢，只是借这一群坚持的小哥哥小姐姐们说明一件事情。我觉得哪个族裔里面都有暖瓣，也都有渣渣，不需要用喜欢作为压力来施加，允许彼此都有更多的空间来做出让自己不仓促的选择呢，也是爱自己的成熟表现。让自己成为暖伴呢，就更少遇到渣渣。其实就是交往同乡和外国人的文化差异等等呢，还有很多可以聊的。如果大家有好的例子或是坏的例子，也欢迎大家留言给少爷。那么今天陶少爷感谢大家的观看，姐妹不要慌，听少爷说，也请继续关注我们的美国中文广播电视频道，会有更多精彩的内容哦。拜。